时代论坛每周社评。2015年3月8日，第1436期的时代论坛社评的标题是反水货客浪接一浪，政府拖拉，民心何往呢？自农历新年前已经展开的反自由行和反水货客示威一区接一区，当中出现的挑衅和冲突也都越演越烈，民间的自保反应屡次演变成激烈肢体冲突，实在让人非常遗憾。而问题能不能够最终解决，仍在乎政府决策高层的用心。在这个全球化的年代，规划失当的旅游工业对本地居民的滋扰，各地的例子和教训其实多不胜数。而由前年 DNG 事件至今，就收紧1000多行和管制水货活动的诉求从来不绝，但官方仍迟迟未有具体的对策，两地政府拖拖拉拉，而问题就一直成为社会的计时炸弹。然而必须指出，不断升级的民间自保反应会不会让更多人以为要在民间爆发大规模武力冲突才能够有效令事情得以解决，而不是将矛头直指负责的官员呢？这一点实在是值得关注的。香港社会对自由行泛滥和水货客失控有反响，却不等于要求自绝于旅游工业。倘若争取政府控制旅客数目，以至加强水货活动的管制以及便利卫生的执法，最终的目标如果是为了改善社区关系和生活的话，这样现时民间挑衅冲突的手法又是不是同的目标相符呢？放弃和平非暴力原则，武力冲突过后，民间的张力只会更大更深，一触即发，而官方就依旧按自身的政治需要和规律来操控和利用民间矛盾。此外，告授时新闻媒体由有亲建制政党背景的编辑把持，弃中立避嫌于不顾，社会这样的情况之下，要掌握全貌建立信任来共同面对问题，恐怕困难更大。面对此情此景，要真正的使人和睦，要在真理真相的基础上彼此相爱，是易了又是难了呢？我们忧心的是，两地政府这年来的拖拖拉拉，为香港引入的不单是失控旅游工业的滋扰，更是民间社会改变处事手法，放弃爱与和平，以武力冲突先行，却令社会失去真正自我改善的聚焦能力。作为社会和教会的一份子，我们最起码应该为这样来有祷告，特别是当不信服官员招瘟疫这样的讲法仍然不时在教会群体中浮现，我们更要清楚明白，让该负责任的官员背负当得的责任，才更容易让公义和怜悯浅行于地。多谢你收听网播时代 Times on Air。